好，大家好，欢迎你又来到我的频道。我是丽莲。好，今天我邀请的这位嘉宾呢叫刘婷，他是多伦多的一位也是地产投资人。他呢是在南开大学金融系的本科毕业，后来来到加拿大呢，在 University of Waterloo 滑铁卢大学，他是继续进行的研究生的学习。那现在呢，他是在多伦多的一家公司为中小型的企业做土地开发和建筑贷款。那今天呢，我想从这个贷款的角度访谈一下这个刘婷，给我们一些建议。好，谢谢你啊，刘婷，接受我的访谈。谢谢莉莉安，非常高兴有这个机会和大家可以交流一下。前一段时间呢，你为我们乐家房东俱乐部办了一次讲座，我觉得那些信息都非常非常的好，让大家呢也是从这个建筑贷款这方面有一些知识的一些了解。那今天呢，我就想问你几个问题有一些朋友呢，比如说很早之前买了一个旧房子，那这个旧房子呢，现在呢通过它的审批可以批下来，比如说盖一个townhouse 或者是哪怕是 duplex， 算作是新建重建吧，这样一个项目。那如果是找银行或者是找这些贷款的机构，你跟大家讲一讲他们是怎么样去批这些贷款的，怎么样能够批，需要什么条件？好的。其实最省钱的办法是，它可以从现在已有的其他物业上拿到 Home Equity Line of Credit， 然后用这个钱去做翻建，这个是最省钱的办法。如果这条路行不通，就我们必须要根据这个项目和这个土地来拿这个贷款的话呢，其实这个贷款它往往就变成了私贷，就是我们知道的几大银行是不贷的，然后只有找这种私人的借贷公司是贷，利率的大概会在7%到8%，有时候甚至10%这个空间。然后私贷公司还需要收手续费，手续费大概会在2%到4%这个空间。不是说任何项目拿来了都可以借到私贷，私贷公司呢，它也需要有一些项目资料和项目审核。那我可以接下来再讲一些需要提供的项目资料。私贷公司呢，它看材料的时候会看两方面，一个是这个项目本身的材料，还有一个就是借款方的材料。那对于项目本身呢，它首先要看你当时买地的时候的合同，或者买这个已有房子的合同。第二呢，它会要求你去做一下，我不知道这个条件会不会被免除，但是正规来说呢，需要去做一下环评报告，就是说这个土地上是没有污染的。还有一个要求就是要做一个土质报告，我们叫 geotechnical report， 就是说这个土质能不能支持到你所想盖的这个房子的结构。那么如果只是简单的翻建的话，这个土质报告我觉得也是有可能会被免除的，因为我们已经看到了这块土地上它本身，比如说就有一个2层的房子，你又想新盖3个2层的房子，按道理说风险不是那么大。接下来呢，就是因为是翻建，所以我们接下来要看，就是说你有没有已经拿到市政府的审批，就是比如说市政府的一些 planning approval， 你这些文件是不是已经齐全到位？之后我们还需要你提供一个项目的，就是我们叫做项目预算，就是这个 budget。这个 budget 上面呢，需要比较明确的列出来你预计这个房子售出以后的售价是多少，然后你整个开发的费用是多少，然后你的利润率是多少，然后这个 budget 需要经过 cost consultant verify 才会被lender 给接受。关于项目信息本身，作为 lender 我们还需要看到说因为一般来说他借款的时候是看2个指标，一个是 loan to value， 一个是 loan to cost。像私贷的话 loan to value 大概可以借到70%这样子，然后 loan to cost 大概可以借到80%。所以这个在借款没有办法覆盖的部分呢，作为 lender 我们是希望看到你的自有资金已经到位了，所以我们会审查一下说你的自有资金是不是已经完全投入到这个项目当中了。好，那你刚才讲到了loan to value 和 loan to cost， 那你用数字跟大家解释一下这个大概的一个概念。可以，假设说我们要盖3个房子，那我们认为每个房子能卖100万，那3个房子就是300万，所以 loan to value 的话，我们假设是70%，那就是说，300万的房子我们可以借给你210万。
然后 loan to cost 呢，就是说你的开发成本。那假设说你每盖一个房子要花90万，那3个房子呢就是270万。那 loan to cost 我们是说可以借到，如果比 push 一下，可能可以借到80%。那所以就是用270万乘以这个80%得到了这个数字。那所以就是两个数字，就是 loan to cost 和 loan to value 两个数字取出来，我们取最小值，也就是你可以拿到贷款额度的值。因为你的 total 的 cost 我们说是270万，所以不足的贷款不足的部分需要你用自有资金来补齐这个差口。这个是项目本身的，我们对项目本身的资料，然后还有对借款方对 borrower 我们也是有资料要求的，就是无论你的借款方是一个公司也好，是个人也好，这个都是可以的。那如果你的借款方是一个公司，我们就会要求你提供这个公司的 financial report， 要过去3年的。那你可能说这个公司就是一个空壳公司，什么都没有，那这个也没有关系，我们就是要看到这个公司的 financial report。而且这种私贷它往往需要你提供 personal guarantee， 就是个人的担保。那么谁提供 personal guarantee 的时候，谁就要提供自己的，就是我们叫 net worth statement， 就是你的个人资产的报告。那这个个人资产报告可以是银行出具的，也可以是你的会计师出具的。但是这个资产状况呢，仅限于加拿大的资产，因为加拿大境外的资产我们是不考虑说可以作为 security 的。那加拿大境内的资产，我们需要看到的是不包括你现在在盖的这个物业，准备开发的这个物业，这个物业之外的你的资产状况。除此之外呢，我们还要看你个人的就是信用报告。这些差不多就是这些资料了。那么在房地产的开发过程中，给大家讲一下有什么风险？对，其实整个开发从购买土地到最后把房子盖出来卖掉，它有3个最主要的风险，分别是这个 planning risk、pre-sale risk 和 construction risk。那我可以分开跟大家讲一下。planning risk 就是在你买地的时候，很多时候你这个地可能它的 planning documents 并没有完全到位，那你需要去走这个 planning process， 去把这个地可能是改性质，或者是增加它的容积率，增加它的 density。那么呢，这个 planning risk 表现在2个方面。第一就是说你原来预计的这个你设想当中的这个开发，它能不能被政府批准下来。因为很多时候我们会看到，有的时候开发商他就要被迫的，特别是一些 condo 的开发商，他可能要被迫的去降低自己的楼层的数目，然后被迫的去减掉一些开发单位。然后第2个 risk 呢，在 planning risk 里面，就是说多久你这个开发审批能被批下来。因为我们知道在加拿大呢，开发审批的流程非常漫长，而且很多时候要涉及到 public meetings， 就是需要这个当地的居民来参加这个会议，而且让居民发表各种各样的意见。那很多时候居民都是反对的，居民都不希望说大量的开发发生在自己家的这个 neighborhood， 所以这是开发上的2大风险。那进入预售的话，就进入到我们说的第2个风险，就是销售的风险。那我们知道现在的市场非常的火热，然后包括很多楼花的，包括独立屋的预售项目，基本上是到了市场上都是会被一抢而空的。所以在现在这个市场环境下，预售的风险可以说相对来说比较低。但是如果是在多伦多的朋友都会知道说，在2017年4月份，就是安省的政府忽然出台了一项外国买家税，那一夜之间呢，就是独立屋的价格是下跌了20%。那当时任何独立屋的销售都非常非常的缓慢，所以在那个市场上，你的这个销售的确会是一个风险。我这边可以给大家举一个实际的例子，就是我之前做过的一笔贷款，就是当时所有的资料审批，它是一块地，它想盖6个townhouse， 然后呢，它是在2016年年底给我们交的资料，然后当时的市场非常的好，就是房源非常稀少，而且你看到物业的价格真是一天一天的攀升，所以它大概是2016年下半年，就也是快年底的时候交的资料，所以非常容易的就拿到了审批。但是呢，它的销售团队没有跟上这个销售的进度，所以它一直拖到了2017年4月份新政出来以后才开始在市场上销售。销售第一非常缓慢，第二有的就是 unit 的销售并没有达到他预期想卖到的那个价格，所以这个销售的风险是在这个市场上真实存在的。
第三个风险呢，就是我们说的建设的风险。为什么说这个建设会有风险？因为我们都知道，原材料的价格和人工的价格是一直在攀升。比如说你提交了这个项目预算的时候，假设可能是在半年之前，然后呢 lender 也审批了，但是当你真正施工，就是找所有的原材料的供应商，包括你去找你的这些 trade 的时候，可能这个时候过了半年或者1年，你所有的价格都上升了。那这个时候你的项目又必须要面临着被开发，就是开发商只有一个选择，就是自己再投入更多的这个自有资金来弥补上这个项目的差口。所以我们在做预算的时候，一般我们都会要求你有一项叫做 contingency， 用中文说就是预备款。风险还包括另外一个方面，就是说你能不能按时的完工。因为我们知道，当市场上有大量项目在建的时候，有时候也会出现工人的这个短缺，所以你是不是每一项这个工程步骤都能衔接的比较好，或者是如果有时候你遇到极端天气，那你的工期是不是也会被延误？因为你工期的延误就直接导致了你借款时间需要延长，直接导致你的这个借款的成本，因为你要为你的贷款付这个比较高的利息，就直接意味着你的借款的成本在上升，也就直接意味着你利润在下降。我们再总结一下，就是开发过程中的3大风险：第一是 planning risk， 就是规划的风险；第二是 pre-sale risk， 就是销售的风险；第三是 construction risk， 就是建筑风险。是，所以大家如果是做土地开发的啊，就像刘婷刚才跟大家介绍的，一定要把这个3方面能够考虑清楚，然后呢，尽量降低这个风险。对这个买一个物业，然后长期持有，相对来说门槛会低一点。做到土地开发这一层，可能就是确实有需要很多的经验和这个预备的一些，包括预备的资金都要非常的雄厚。对，是这样的，而且就是我以前也在大的建筑就是开发公司做过，然后其实你看到它内部的数据，因为大的项目它有的时候是预售在先，所以销售已经完成了，但是它的施工在后，然后但是等到施工的时候，所有的成本都上升了，所以你有时候会看到大的开发商，他真的有的项目是赔钱的，但是因为它比较大，它这一个项目上的赔钱，它是可以承担得起这个风险的。而且第二呢，它比较大，它比较珍惜自己的名誉，所以它不会说轻易的就把这个项目给取消掉。就是在大的开发商也会发生这种情况，就是明明这个项目是赔钱的，但是他们也咬牙把这个项目给盖成了。但是如果这个事情发生在小型的开发商，特别是第一次建房子的身上的话呢，就非常难以接受。而且呢，所以这个也能解释为什么在多伦多市场上，我们可以看到那么多楼花项目被取消了。因为一有楼花项目被取消，大家就在骂说这个开发商真的是黑心开发商。那其实有的时候真的不是说开发商黑心，真的是他前期的预算没有做好，他卖的太便宜了，到后期他发现自己的这个建筑成本远远超出了当初卖到的这个价格，那他不得不就把这个项目给取消了。那我们从另一方面来考虑，因为现在呢，我也知道我自己身边的朋友，有一些人呢，他手里是有钱的，那也希望说是投入到某一些项目，也有一些朋友呢也会问说，哎，那个现在有一个发展商再有一个项目刚刚开始，那给我们的这个预期回报也是相当不错的。作为投资人来讲，你给大家一些什么建议？就是我们怎么样来确认，就是说这个项目是比较稳妥的，就是怎么样从投资人的角度来衡量这个项目。作为投资人来说呢，就是你要一定要做好项目的考察。就像我回答第一个问题的时候，那项目考察你也是要从2方面，一个就是项目本身，还有一个就是借款方，就是这个开发商。那项目本身呢，在回答第一个问题的时候，我就说了需要哪些资料。那作为投资人，你也需要向开发商去要这些资料。那除了这些资料之外呢，作为投资人，你还是需要有一个自己的判断，就是从你的感觉上，这个项目它成不成立。你自己感觉说，如果这个项目盖出来了，在市场上好卖不好卖？如果你自己就觉得这个东西不好卖，那这个项目就不要投了。就是你看到它算出来的利润再高，我都不建议你投。但是所以你首先要自己就是对这个项目比较有信心，然后呢，你再去看它的数字，你看它测算出来的这个
利润率是不是能够达到10%或者是10%以上？那接下来你再去看它各项的这个文件是不是都齐全，它是不是能够预期拿到这个预期的规划，而且它的土地是不是说是没有污染的，然后这个土壤的地质报告是不是已经做了，评估报告也非常重要。然后这个评估报告呢，我们假设说我们现在按我们现在这个例子，就是一块土地上我要盖出来3个房子，那这个评估报告它就要清楚的给出2个指标值，一个是说当这个房子都建成以后，这3个房子是值多少钱，我们用我们的行业术语就是 as completed value。那假设说你这个财务预算已经说你认为这3个房子能卖到300万，那么呢，我们作为借款方 lender， 我们就要求你的评估报告上可以证明说这3个房子它建成以后的价值就是在300万。那第2个值呢，就是我们要看的就是说当前这个土地的价值，因为你在当前的时候你的土地还没有开发，所以我们需要这个评估师做出来一个评估，说当前的这个土地价值是多少。那就再回到说作为一个投资人，然后我们就要求投资人非常明确的知道自己的这个钱投到这个项目里是干什么用了，你的钱投进去了是贷款还是说是 equity， 是这个股权。因为如果你的钱是贷款的话，我们会要求 loan to value， 如果是土地的话，保守一点我们会要求 loan to value 在 60%， 然后稍微激进一点的 loan to value 会达到 70%。 但是如果说你的贷款的钱被投入进来是当做股权当做 equity 来用的，也就是说他可能先找了一个借款方借到了先期需要的这个60万和70万，然后你的钱是作为后期的这个剩下来的30万到40万的部分投入到项目中的，那你就要知道你承担的风险是相当大的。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呢，一般来说借款方他需要给第2种我们叫股权投资投资人20%的回报，这样呢才能弥补投资人所承担的风险。对，上次我记得听你讲座的时候，你讲到了投资回报大，风险就大，这个是基本上成正比的。对对对，就是大家一定要知道这个概念，因为不要看到说某个项目说它的这个投资回报率这么高就特别开心，但是你也要知道说你承担了相应的风险。所以就是大家在考察项目的时候一定要有这个概念，这是一个底线来的。那好，刘婷，刚才你跟大家介绍了怎么样评定这个项目，从项目本身来考量，从项目开发商这方面大家要怎么样去衡量？对，这个项目开发商也非常的关键。大家在考察开发商的时候呢，首先要就是知道他过往有没有类似的开发经验，而且这个类似的开发经验呢，其实要求蛮严格的，就是说如果他新建的这个项目就是一个低层项目，那你就要看他过往有没有低层项目的开发经验。如果他这个项目是一个 condo 项目，你就要看他过往有没有 condo 项目的开发经验。那我在这边也是有一个失败的例子可以给大家举出来，就是让大家引以为戒。这个人呢，他借款方他是有很多 renovation 的经验，就是装修的内部装修翻修的经验，但是他想做的事情呢是买了一块地，然后盖6个 townhouse 出来，所以他并没有直接的开发经验，所以最后也就是他就造成了是整个项目延期，而且项目严重的超支，所以就是结局非常惨，他自己也最后没有办法，他只能宣布破产这样子。然后第2个呢，我觉得也是Lilian的视频里面以前说过的，就是说要看这个人的人品好不好，我觉得这个也是蛮重要的。那大家也可以考察一下这个开发商的 credit score report， 就是信用报告，然后大家也要看一下这个开发商他的资产，在加拿大资产状况上到底是怎么样，因为一旦项目真的出现了投资超支的情况，那就需要这个借款人本身拿出自有资金去弥补这个资金的缺口，那只有当他个人资产非常雄厚的时候，他才有实力做这个事情。一旦决定要把这个钱投进去了，说实在的，作为投资者能做的事情就特别少了，就是你唯一能做的就是在投资之前仔细的考察这个项目，你确认你自己对你的风险还有回报都是满意的时候，你再来投这个项目。好的，那我们下面呢，实际上很多朋友关心的问题就是说，我有钱想要投入到这个开发项目中，
大家大概能够期待的一个回报是多少？大概会分3种类型。第一种就是说，如果你是一个贷款，而且是一个一贷，我说的是开发建设类和土地类的贷款。如果是一贷的话，大概你可以拿到的利率大概范围是在7%到8%，可能有的时候会到8.5%。如果是二贷的话，你的利率应该是在12%到15%。然后其实是没有3贷、4贷这些东西的。如果你的贷款你投资的贷款已经是3贷、4贷了，其实我们就会认为你已经投的是一个股权了。如果你投的是股权的部分呢，我们就会认为回报率是需要20%。但是不同的产品，它返还你回报的时候是不一样的。如果像贷款产品，它应该是说每个月会给你这个利息的，因为它是每个月从借款方那边收回利息，然后自己扣除一点自己的运营费用，然后把大部分利息再返还给投资者的。所以投资者每个月是会收到利息，然后在贷款期限结束的时候可以收回本金。但是如果你是一个股权投资的项目呢，在整个投资期之间，按道理说是没有任何现金流的回报的，只有在项目完全结束之后，你可以拿到你的本金，还有拿到你在项目投资期间所有的回报，这样子。股权项目的融资，大家一般看到的是一个LP structure， 然后里面有 GP 和 LP， 那作为出资方一般都是 LP 这一方。好的，那我们在最后，刘婷，你来跟大家总结一下。今天因为主要我们讲的是借贷嘛，那你最后跟大家总结一下，大家需要注意的。我觉得还是要提醒就是首先大家还是要有一个观念，就是回报率越高，风险越高，你所承担的风险和你拿到的回报是成正比的。然后私贷呢，一般都属于高风险高回报的项目，所以我会建议大家是要用自己输得起的钱来做这个私贷的这个投资的。就是这个钱它有很高的回报，我当然开心，但是万一这个项目我真的是看走眼了，判断错误了，就是虽然我在前期做了那么多项目的考察，但是我真的是看错了，或者是市场风向忽然变化了，那这个项目它就是卖不掉，我就是亏损了，那这笔钱回不来了，不至于太影响到我的心情，或者不至于影响到我的家庭生活。这样子的话，大家才要考虑做这个私贷的投资。那么作为私贷的投资人呢，我特别建议大家去考察这个 loan to value。为什么这个这么重要？因为我们就拿土地来说，就是当你的 loan to value 在60%到70%的空间的时候，你放出去的钱才是属于贷款。如果你的 loan to value 已经高达80%了，那其实从70到80这个阶段，你放出去的钱已经是属于股权了。那么股权就应该有股权的回报率，股权的回报率应该是20%。所以我们也会看到有一些私贷就是特别恶性的一些案子，就是他把投资人的钱全部损失了，是为什么？就是因为他在这个 loan to value 上迷惑了投资者，他就跟投资者说，我把你的名字注册在这个土地上，然后呢，这个土地是拿来做保障的，但是 loan to value 已经特别高了，你只是在手续上做了这些程序，不见得你真的可以给投资人真正的保障，就是让投资人承受了巨大的风险，但是得到的回报却和自己承受的风险不成正比。所以我就是特别提醒大家，考察项目的时候一定要考察清楚，说自己投的到底是贷款还是股权。如果是贷款的话，一定要弄清楚自己投的是一贷还是二贷。这就是大家一定要仔细考察项目，因为当你的钱投入到项目之后，你说你再能做什么事情监管这个项目本身其实是非常难也非常有限了。所以你唯一能做的就是在投资之前仔细的考察项目。对，那今天刘婷给我们总结的就是大家知道了，如果我们要投资一个开发项目，要看这个项目本身，然后呢再要看这个投资人他的这个有没有经验。另外呢，就是你的这个 loan to value， 他一直强调这个 loan to value 非常非常的重要。如果大家有什么这方面的问题啊，欢迎大家在视频下面留言啊，刘婷有时间，我相信他会跟大家做一个解答。好的，那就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的时间，谢谢你啊，刘婷。好，谢谢Lilian。